你不是不应该把家明还给你。别说傻话。那你还会跟我天各一方吗？我就那么几个朋友，我一个都不想丢。我觉得我们好傻，斗来斗去的。我好怀念我们从前在一起的样子。 现在只有我们两个人，不是还跟那个时候一样吗？一切都会好的，你呀，就好好的照顾自己，把身体养得好好的，还是以前那个神采飞扬的周采儿。我们四个人还跟以前一样，我们一起唱歌。 一起喝酒，一起嗨，一起说别人的八卦。好了好了，你照顾自己啊！我过几天再来看你。 在你的黑名单里，我担心彩儿有事儿，你会打给我。我要跟他结婚了，应该那么做的。可我想娶的是你。别说这些了。他今天差点就醒不过来了。 不能抛下他。这么做才像个男人吗？有时候我也在想，如果结婚，应该选择一个爱你的人，还是你爱的人？如果换了是我，我也会选择那个爱我的人。结婚不就是为了寻找幸福吗？ 他可以为了你去改变自己，去不顾一切的，所以好好珍惜他。我问你，我还能有别的选择吗？ 从恋爱开始，就在不停的选择，但往往最后的决定，并不是自己最想选择的。 当你决定选择一个人的时候，就已经错了。真正对的那个人，只能遇见，而不是找到。婚礼你会来吗？谁知道呢？ 再说吧。
还不睡啊？睡不着。他们真不应该救我。去吧。咱俩结婚吧。这些呢都是刚到货的，这个颜色呢是今年的流行色，这个款式呢穿起来不会太保守，当然了也不会太性感，特别适合上班穿。当然了，你在家也可以，没有问题。那这个质量怎么样？这个质量肯定没问题的，您摸一下它的厚度。邱大海。你怎么不在房屋中介工作了？地产界让我伤心的事儿忒多了。那你也不至于去卖丝袜吧？卖丝袜有什么不好？又赚钱又养眼的。你过得还挺好。是挺好。你怎么样？不好。大海，我每天都在想你，什么都做不好。最近找了一份新工作，本来想好好工作，分散一下精力的，可是我每天还是特别想你。我们讲和好不好？我们面对的是很多实际的问题，不是说和好就能和好的。那我不烦你了还不行吗？我没觉得你烦，是我自己没有准备好。你还要准备什么呀？车子。我不要。房子。我也不要。那你要什么呀？你，只要你肯原谅我，我什么都不要了。你说说倒可以，但是我还是不敢相信。我有阴影。你有什么阴影啊？你说这两天的新鲜感你过了之后，肯定还是和原来一模一样。因为那些实际问题我们终究还是没有解决，我们还是要去面对。其实你提的也不过分，只是我做不到而已。谁说的呀？没房没车怎么了？没房没车我们可以裸婚呀。我现在已经想明白了，裸婚它不可怕，可怕的是到了年纪连一个可以裸婚的人都没有。租房子怎么了？租房子一样可以结婚，谁说结婚就得什么都备齐了？你突然这么懂事了，我有点不适应。我是啊，以前是不大懂事儿，可是我现在都懂了。房子啊车子啊都是浮云，我可不想等我慢慢老去开始贬值的那一天，我才突然发现我除了车子和房子什么都没有。你这个词儿背很久了吧？你给我说实话，这些是不是王朝阳教你的？我呸，这是我自己领悟出来的。你知道这多么痛的领悟吗？我知道这是首歌。去，哎呦，大海，你说咱俩也没有什么不合适的呀，咱俩脾气啊什么的都是合适的，根本就不像星座里面说的什么水火不容。你疼我，你宠我，我俩多开心啊，都让那破房子给闹的。我以后啊，再也不看星座了。欧阳同志不看星座，谁信呢？真的，就好比有个男孩追我 ，A 型血，双鱼座，按道理说我俩很配吧，可是我看着他就烦，话都不想跟他说。有人追你啊？嗯，怎么了？没事。你刚才说到哪儿了？我说我不看星座了。哎，你刚才说追你那男的什么座来着？双鱼。双鱼怎么了？双鱼也不合适。我就跟你说过了，星座这东西不可信。是，所以我不看了嘛。
就别生我气了，好不好？我现在什么都不要了，我跟你裸婚。你能不能先不谈结婚的事儿啊？你还不原谅我呀？原谅倒是可以考虑。那你还想怎么样？必须不谈结婚，先谈恋爱。我们不是都已经谈过了吗？重新再谈一次，等我们真正了解对方了，觉得彼此离不开了，真正了解之后再结婚。嗯，大海，我觉得你的想法就是比我成熟多了，我以后啊都听你的。我不当公主了，也不当女王了，我就当你的跟屁虫，好吧？你干嘛去啊？跟呢？我让你跟着，没让你扑上来啊！我这样紧贴着跟得紧啊，省得我跟丢了。是不是又胖了呀？有可能，我一想你就难过，一难过就特别能吃。那你以后还是别想我了。为什么呀？你就能少吃点东西啊。不，我喜欢吃。不能吃就要吃。嘿，你刚才说听我的呢。我提一点小小的要求都不行吗？不行。好烦。哎，我问你啊，你们公司追你那男的有我长得帅吗？喂，你好，是崔玲玲女士吗？我是，哪位？您上次报案说的那个非法信贷集团已经被我们抓获了，他们交代说有一笔款项是您的，可以退给您了，但是目前我们还在处理案件，可能要稍晚一点才能让您来取，您看可以吗？好，没问题。好的，打扰了，那您等我电话吧。谢谢。什么意思啊？本来没想打扰你，只是想跟你道个别。要走了？我跟贾平离婚了，确切的说，是他跟我离了。他知道我转移他的钱，就把所有的钱都收回去了，连同之前给我的资产都冻结了。到头来白忙一场，什么都没得到。算是因果报应吧。我知道你不会原谅我，我也没指望。我来是想告诉你，我要回法国了。有个同学邀请我去他的公司，是个女同学，留学的时候就喜欢我。我答应过去跟他结婚，和他一起经营公司。新一轮的骗局又开始了。不，这次不了，不想再折腾了。我伤了你，伤了贾平，也伤了我自己。既然他还能答应跟我结婚，我就打算跟他好好的过日子了。啊，这些钱你拿着，上次没有借给你，加上之前对你的欺骗，就算我对你的补偿吧。行，那我就先收下了。你法国的婚礼我是肯定不会去的。所以喜帖不用给我。对了，这个还给你，当做是你结婚的礼金吧。离婚了就别再来找我，好好过日子吧。惦记的太多了，反而什么都得不到。行，谢谢你。其实我也没打算回来，你也早点找个好男人嫁了吧。这个就不劳你操心了。再次祝你幸福。
谢谢，再见。是再也别见了。好，好啊，你决定就好了。好，那这样的话，我就在咱们这小区37买套别墅送给你们，啊。彩儿，这段时间你就好好休息，顺便想想该怎么装修，把身体养好之后，就跟佳明把这婚礼办了，啊。谢谢伯父。哎，以后可不能叫伯父了，我们等着你改口呢啊！谢谢爸，谢谢妈。去哪儿啊？单位把我开除了，这里涨价了，我住不起。走，跟我回家。妈还在姐那儿住呢，现在就我跟瑶瑶。你不是把那个房子给卖了吗？我也租了套房子，你跟我回去正好省了一份房租钱，你就交一份床钱就行了，这可比租房子要便宜多了。以后你负责做饭，我负责洗碗。对，这次租那房子，隔音效果特别好。那我那半面的床，你还给我留着吗？留着呢，连枕头都留着呢，从来没换过。可我就这么回去了，多没面子。我就知道你会这么想。我把瑶瑶带来了，就在楼下呢。你一会儿见着她，就跟她说说咱们过家家过腻了，以后打算好好过日子了。你什么时候这么会说话了？哎，我这不是一个人，时间长了憋着瞎想，想着想着可能就想开窍了。过去。对不起，我以前……哎，以前的事儿咱们不提它啊。哎，今天外边的天特别好。啊，对了，我刚才路过鲜花店，顺便捡了个这个。走吧，走。哎，来来，我来。哎。
我能进去吗？进来吧。这也没什么变化呀。四个人变成一个人了，怎么会没变化呢？彩儿挺好的吧？好得很。结婚了，所以特地诚邀崔老师大驾光临。洗的也挺好看的。就冲这么漂亮的情景，你一定要来啊！再说吧。别呀。你不来不热闹，我要去了才让别人看热闹呢。咱俩又不是什么不共戴天的仇人，怎么可能呢？而且说句心里话，这么大场面你不来，我真容易紧张。我这还有安神的功效呢。不跟你贫了。其实彩儿也特别希望你能来参加，所以特地让我来请你。我再想想吧。你说也挺逗的，这婚说结就结了。结个婚有什么难的呀？对，最难的是结婚之前的那段纠结，挺痛苦的。都选好了，就别纠结了。可惜不是我自己选的，是老天帮我选的。谁选的都一样，好好帮彩儿张罗张罗吧。婚礼一定要来啊！再说吧，明天见。对对对，恭喜新娘，新娘漂亮，谢谢。哎呦，今天太美了，谢谢，新娘，谢谢。
哎，崔爷这不能当着这么多人面哭吧？想我了吧？看到小屋的每一样东西，都会想起你，就觉得你随时都会跳出来，给我一个最灿烂的微笑。那也难说啊，这要是大半夜从电视机里跳出来，也挺吓人的。是啊，我说过，我会一直都在的。知道。那你来是想告诉我答案了吗？辈子的事儿吧，也不在这一时半会儿的。啊，那你慢慢想。我也是希望你能给我一个正确的答案。抓紧的，对啊，抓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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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真漂亮，谢谢。走，走了，走，我们先进去啊，走，走，走。你是在等玲玲吧？感谢大家能够百忙之中来看我拍的照片。其实我不是专业学习摄影出身，其实我是个专业的裁缝。但是这照片里这个女人，是她让我带着情感去创作的。你们看到的每一幅照片里，都记录着我跟他的一段情感经历。这个整个影展的照片加在一起，其实就是我心灵的告白。我曾经对他说过，我说不论发生什么事情，我会一直都在，因为我爱他。也不管他是否会爱我。我会一直都在。各位亲朋好友，我们的仪式现在开始。两位新人请面对面站好。周彩儿小姐，你愿意接受简家明先生成为你的合法丈夫，
并承诺从今以后，无论贫穷、富贵、疾病、健康，永远尊敬他、爱他、安慰他、忠心于他，至死不渝。我愿意。秦家明先生，你是否愿意接受周彩儿小姐成为你的合法妻子，并承诺从今以后，无论贫穷、富贵、疾病、健康，始终尊敬她、爱她、安慰她、忠心于她，至死不渝。天明。我知道你在想什么，我还是喜欢原来的那个你。你放心，我也还是那个快乐的周彩儿。抱歉，真的抱歉。今天我跟周彩儿不能成为夫妻了，但是我们俩一定是永远的朋友。很高兴大家能来参加我们的婚礼，虽然说婚礼不能继续了，但既然大家都来了，我希望大家能够该吃吃，该喝喝，就把这次聚会当成一个大 party。抱歉，我在这儿给大家鞠躬了。什么？别了。就让痛永垂不朽，回忆笑刺绣，让往事难成就。就算将心掏给烈酒，寂寞烧干还能无中生有。我真的不勉强，我真的不勉强。也许我掌心给你的暖，你却用它温热了别的胸膛。我真的不勉强，快去吧。我真的不勉强，哪怕是你欠我的那滴泪，幸福了别人的脸庞。这是我的名片。哦，啊，您的这次摄影展啊，举办得非常成功，恭喜你啊！谢谢。我代表摄影家协会呢，想邀请您参加全国青年优秀摄影师巡回展，你看您想如何？哎呀，那谢谢李老师啊。那我到时候我就打这个电话给你联系。我有点事儿，我先去忙一下。啊，对吧？啊，谢谢啊。我真的不勉强，我真的不勉强，哪怕是我眼里的希望，
常常把它狠狠地变成绝望。我真的不勉强，我真的不勉强。如果你真的已找到幸福，就把我遗忘。如果说人生是一场演戏，越华丽就越狼藉，散好散去，那句像风无言，含着泪叹息。这世界已经太冷漠，一生孤独那又如何，请忘了我。我真的不勉强，我真的不勉强，哪怕是我眼里的希望，沧桑把它狠狠地变成绝望。我真的不勉强，我真的不勉强。同样的路口，同样的三个人，崔玲玲如何选择已经不再重要。每个人都会记得，爱情曾经来过。我不敢想，能走回故事的开头，我还会牵你手，再走到含泪挽留。花开到荼蘼才变愁，心爱到窒息才呼救。若无法再拥有，就让痛永垂不朽。回忆像刺绣，让往事难成就。就算将心掏给烈酒，寂寞烧干还能无中生有。我真的不勉强，我真的不勉强，哪怕是我眼里的希望，沧桑把它狠狠地变成绝望。我真的不勉强，我真的不勉强。如果你真的已找到幸福，就把我遗忘。如果说人生是一场演戏，越华丽就越狼藉，散好散去，那句像风无言，含着泪叹息。这世界已经太冷漠，一生孤独那又如何，请忘了我。我真的不勉强，我真的不勉强，哪怕是我眼里的希望，沧桑把它狠狠地变成绝望。我真的不勉强，我真的不